这花园内底有够侪足水的鸭呀！我来掠一只，甲你分享好啊！你啊，飞伫顶悬，无掠着，飞下骹呀，佮无掠着，一定要掠着一只。掠，大家，你咧创啥物？掠鸭啊！掠鸭？系啊，你用手甲掠哦？哎呀，无要安怎看？迄鸭是果是足脆弱的，你若用手甲掠，伊若受伤，伊就袂飞一啦。袂一，安尼我莫甲掠好啊。嘿啊，等下当吼用目睭来甲欣赏，无就是来甲鸭模仿哦。安尼要安怎模仿？咱会当摕出鸭大个水的石膏，咱先摕出正边的，正边的，摕出倒边，咱甲合起来，佮天互开，安尼就亲像鸭咧飞共款啊哦。我真正感受到迄个风呢。咱来做伙试一摆，鸭，你要飞去佗？而且哦，鸭的石膏顶悬啊，佮有足水佮特别的花草，咱就点互咱看，像安尼。穿甲水当当，咱搁用杯来甲鸭对咧伊后壁，我要甲你对。对伫伊后壁，我看到足侪无共款色水的花蕊呢。迄是因为吼，春天的季节就是上多鸭甲花蕊的时阵啊。啊无，咱做伙变春天的花蕊好无？做伙来，春天的花蕊。讲到花蕊，迄个鸭上爱食花蜜啦。无毋对，咱搁会当摕出咱的正手，比一个赞，亲像咧摕茶杯啊共款，搁摕出咱的倒手，变一个盘，咱甲茶杯啊放伫咧盘啊顶悬，邀请鸭做伙来接蜜茶哦，做伙来，赶紧来接蜜茶。这蜜茶啉一喙啊，完全感受到春天的澎湃啦。无毋对，安尼咱赶紧来变做一只自由自在的鸭，飞起来咯！鸭，你要飞去佗？穿甲水当当，无爱互我对。春天的花大开啊呢，赶紧来食蜜茶。呀，你要飞去佗？穿甲水当当，我要甲你对。春天的花大开啊呢，赶紧来食蜜茶。你爱花蕊，花蕊嘛爱你。你的跳舞，花蕊搁较水。爱困的冬天已过去，活动的春天等待你。呀，你要飞去佗？穿甲水当当，欢云来坐。爱对路的囡仔有好嘞，请你食甜甜，予阮来。